很多人以为收纳就是家里看起来很干净，东西全部藏起来，但真正舒服的家其实不是看起来像样品屋，而是你住起来顺不顺手。真正好的收纳不是把东西全部藏起来，而是符合你自己的生活动线。什么叫生活动线？就是你平常怎么生活，东西就应该放在你最顺手的位置。比如你习惯一回家就把钥匙放旁边，那玄关就应该放个收纳盘，这样你出门的时候拿了就走，不会每天都在找钥匙。如果你每天都会煮饭，那锅具就应该放在靠近瓦斯炉的位置，而不是为了美观收到很远的柜子里。还有每天要用的包包，可以放在出门前1秒就拿到的地方。充电器如果没有固定的位置，你家就会永远一堆线乱乱的。洗衣篮如果放的位置不对，你就会常常衣服乱丢。垃圾桶放太远，你桌上就容易堆垃圾。其实都一样，最常在哪里使用，它就应该在哪里附近，这样你的生活会很流畅，不会每天都在找东西、拿东西、收东西。其实越难维持的收纳，最后通常都会失败。每一次收纳动作都要打开、拿出、使用，再收回去、关起来。如果一个收纳方式很漂亮，但你每天都要花很多步骤去整理，你一定撑不了多久。所以真正好的收纳其实是减少动作、减少弯腰、减少来回走动、减少找东西的时间。你可以观察自己一天的习惯，你回家第一件事做什么？衣服会丢哪里？包包习惯放哪？充电器总是在哪里使用？当东西放在对的位置，你真的会发现家事变少了，找东西的时间变少了，甚至整个人都比较不容易烦躁。所以真正高级的收纳，不是你多会收纳，而是让你用起来很顺很舒服。如果你也有让生活变轻松的收纳方法，欢迎在留言区分享给我哦。